伊川的故事。推了八卦不咳嗽。推八卦，推八卦，推了八卦不咳嗽。我一边用大拇指在伊川的小手掌上转着圈推拿，一边轻声地念叨着。每当这时，伊川也常会跟着我念。在他的童年中，小儿推拿是我常规且行之有效的治疗感冒发烧的良方。伊川几个月时，除了出过一次疹子，很少生病。但从1岁开始，北方寒冷的冬天总是让他有几回感冒发烧。起初，我们去儿童医院看病，那里人头攒动，大多是得流感的孩子。我看到每个人领到的药几乎是一样的，抗生素、退烧药，还有咳嗽药水，简直就像是麦当劳的套餐。医生还动不动就要求孩子打针输液，儿童医院治病的路数让我很不以为然。一次，伊川又得了流感，但症状明显的与上次不同。医生开出的方子又是那老一套，我们简直有些愤然了，便带他去看了中医。对中医我们是相信的，只是看中医要熬中药。中药的药效并不差，但那么小的孩子吃中药很不易。有过1、2次看中医的经历之后，我有些犯怵。那么苦的药，成人尚且难以承受，更何况1岁多的孩子。再一次，伊川感冒之后顽固的咳嗽挥之不去。每听孩子咳一声，我的心就揪一下，往往是孩子生病，当妈的恨不得替他。为了让他快点好，我便去书架上乱翻一些家庭医学保健书，寻求帮助。无意间，我看到一个红塑料皮的小本儿，内容是青岛市立医院编的一本小儿推拿讲义。这是姨给母亲的，印象中姨曾向母亲大力推荐过小儿推拿。翻看这本60多页、手掌大小的小书，从推拿概说到推拿手法、常用穴位、常见病治疗，真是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看到里面有治咳嗽的方法，我便着手尝试，希望奏效。这本书是运用左手各部位穴位来代替全身推拿，方便操作，但耗时费力。为了怕伊川感觉腻歪，我就就着每个穴位的特点给他编了顺口溜念叨着。我还告诉他，如果推拿有效，他就不用再喝那些苦药汤了。伊川挺容易就接受了，并且很配合。推拿不几日，咳嗽的症状果然减轻了，继而痊愈了。出战告捷，我信心大增，对看不见的神秘人体经络更加相信。再往后，每次伊川感冒，我们先带他去医院。如果确诊只是流感，不是肺炎或其他问题，我除了给他用一些常规的消炎药和中成药，就是用小儿推拿做辅助治疗。后来知道，其实流感用消炎药也是无用的。推拿极有成效，从那以后，我们没有与时俱进地吃各种新型的抗生素。到伊川8岁出国时，除了预防针，伊川没有再打过针，更没有输过液。小儿推拿极其考验耐心，书上要求推拿的速度是每分钟200次左右，每个穴位大概要10到15分钟，所以每个穴位的推拿都是要在2、3千次。我感到自己在手法上达不到书上要求的推拿速度，所以常常自动增加到3、4千次。有时看着孩子难受，心里着急，便又会再增加一点儿。每个穴位有时会推个5000次。对普通感冒低热的治疗，书上要求平肝肺10分钟，天河水15分钟。如果有其他症状，比如咳嗽，又会添加八卦10分钟，这样每次推拿35分钟。
总要推上万下。大拇指起先是很有力的，然后达到了疲劳极限，再继续便会有一些机械僵硬，最后度过了疲劳极限，手指又变得十分有力了。对于感冒，每天应该治疗1次，但有时半夜里起来看孩子还在烧，心里很难受，便会披衣坐在他的小床边，给他再推拿1次。更深人静，我独自迷迷糊糊地坐在黑暗里，揉搓着儿子的小手，心里默数着，就盼着推拿完了自己可以倒头再睡一觉，也盼着推拿完伊川的病快快好，又可以是一个活蹦乱跳的大头儿子了。今天为了写这篇小文，我特地从箱子里翻出《小儿推拿》这本小册子。这么多年，我第一次把它从塑料瓶中抽出来。从一直藏在塑料瓶里的扉页上，我看到了一段毛主席语录：中国医药学是我国人民几千年来同疾病作斗争的经验总结，它包含着中国人民同疾病作斗争的丰富经验和理论知识，它是一个伟大的宝库，必须继续努力挖掘并加以提高。主席语录的下面有姨的签名，时间是1972年2月。捧着这本小书摸索半晌，望着姨的名字，我泪眼婆娑。想起伊川1岁那年，姨因车祸离我而去，而就在那之后不久，我偶然翻开了这本曾经属于姨的小书。他在后来的近10年中一直陪伴着我，为伊川解除着病痛。姨很爱我，有时我会违心地认为是姨在帮我。谁能说这不是冥冥之中的一种安排呢？